金融系统最高规格的会议开完了，可以说是信息量巨大。这个会呢，本来是5年开一次的，它决定了未来几年金融工作的重大方向。但是去年因为种种原因没有开，推迟到了今年。然后会的名称也变了，从全国金融工作会议改为了中央金融工作会议。两个字的变化，体现出的是党对于金融工作的全面领导越来越强化。在这个会上提到的每个要点都提纲挈领，关系重大。但是在这里呢，我就给大家简单概括7个咱们比较关注的重点。首先，对于金融工作是越来越重视了，第一次提出金融强国，强调金融是国民经济的血脉，是国家的核心竞争力的重要组成部分，要加快建设中国特色现代金融体系。第二，直面问题，指出金融领域里各种矛盾和问题相互交织影响，有的还很突出，金融乱象、腐败问题屡禁不止，监管跟治理能力薄弱。第三，做好科技金融、绿色金融、普惠金融、养老金融和数字金融这5篇大文章。第四，要更好地发挥资本市场的枢纽功能，推动股票发行注册制走深走实，发展多元化的股权融资，大力提高上市公司质量，培育一流的投资银行和投资机构。那么也就是说，未来呢，注册制还要深入推进，但是同时咱们要提高上市公司的质量。那这样一来就意味着必须得要加强优胜劣汰，只有这样才能把好的公司留下来，差的清出去。第五，完善金融机构的定位，支持国有大型金融机构做优做强，严格中小金融机构准入标准和监管的要求。这应该也是针对目前的金融机构的现状说的，因为大银行、大保险公司往往能力越大责任越大，而中小金融机构呢，往往更容易暴露出一些风险。像很多地方的城商行、农商行，包括村镇银行之类的，之前不是都出了一些问题吗？所以这部分要严格准入和加强监管了，让他们更多的立足到当地搞特色化经营就好了。第六，防范化解金融风险。这里面的风险呢，重点有两个，一个是地方政府债务问题，提出要建立防范化解地方债风险的长效机制，建立同高质量发展相适应的政府债务管理机制，优化中央跟地方政府的债务结构。那这里我们知道，目前中央政府的杠杆率是低于地方政府的，所以在未来可能更多的由中央政府出钱，地方政府办事儿，就像之前的1万亿特别国债那样。另外一个重要的风险就是房地产风险了。会上提出要健全房地产企业主体监管制度和资金监管，一视同仁，满足不同所有制房地产企业的合理融资需求，健全房地产企业的监管制度和资金监管。那这么一来，可能未来对于预售资金的监管就会加强，要防止再出现像烂尾楼这种恶劣的情况。还有第七点，就是稳慎扎实推进人民币国际化。在美元大幅加息的情况下，人民币汇率承受的贬值压力不小，但是呢，咱们一定会牢牢守住不发生系统性风险的底线，不会放手不管。其实回头看过去这几届金融工作会议，每一届都会有它的核心使命。97年那回的重点是银行领域，比如说推动四大行的商业化改制。02年呢，银行领域是银监会成立了，另外呢，贷款5级分类，大的银行、保险公司要股份制改造，准备上市；证券则是加强跟改进监管。07年呢，是继续深化了银行改革，加快建设现代银行制度，积极稳妥地推进金融业对外开放。12年是允许民间资本进入到金融服务领域，提到了化解地方政府债务的风险。17年则是设立了国务院金融稳定发展委员会，然后银保监会合并。另外呢，还有汇率改革，推进人民币国际化，提高直接融资比重等等。那这一次的会议，一个定调了金融强国，还有一个是全面加强金融监管，要有效防范化解风险。在接下来呢，各个细分领域应该都会有相应的配套文件和细则等等的动作出台。周元，你不要这样咒我，如果我要亏到只剩下5万块钱，我估计我能跳楼。昨天我在雪球嘉年华对话了胡锡进老师，我就问他，我说如果您50万亏到只剩下5万了，会不会觉得很没有面子呀？结果老胡语出惊人呐，他说亏钱是一方面，重点是太丢人了，老脸要埋到土里了。然后呢，他保证说不可能亏到5万的，如果真要有那么一天，他就去跳楼。当然我觉得这个意思也不是说老胡承受不了亏损啊，而是因为他对于未来非常有信心，他坚信 A 股一定能上涨，反正就是永远不会有他亏到5万的这一天。老胡真是我们的吉祥物啊，你说网上那么多大 V 都在教我们炒股，只有老胡是所有人都想教他炒股。现场还有观众问他要不要加入自己的群，想指点他炒股，老胡还答应了。那老胡的水平到底怎么样呢？可以看一下老胡发表的其他观点。首先呢，是他的持仓策略。
老胡50万的资金同时买了10只股票，都是大市值的大公司，而且他是长期持有。其实这个思路我感觉没问题啊，买入各行业的大龙头嘛，相当于投资社会经济的中流砥柱，只要经济向好，大概率就能赚钱。但是从投资的角度看，就还是会觉得老胡可能犯了一个散户经常犯的错误，就是持仓过于分散。查理芒格不是说过吗？想通过分散投资赚钱非常的荒谬，咱们散户本来资金就小，过度分散就会失去了投资的意义了。仔细研究下基本面，找到两三家高赔率的公司下重注，才有机会获取到高回报。当然如果能力实在不够，不知道怎么选的话，那买指数也比同时买十家公司强吧。因为指数有优胜劣汰的机制，会定期淘汰走下坡路的公司，更加适合长期持有。毕竟经济结构在不断的转变，现在的大市值公司它只代表了过去，不代表未来。如果闭着眼睛长期持有，也是很有可能会买到时代的淘汰品的。然后呢，是老胡的投资逻辑，他充满了信心啊，因为他紧跟着国家意志。他说现在各种政策都在支持资本市场， A 股没理由涨不起来。其实这个真的很重要。比如说2015年那波疯牛，其实根本原因就是对于信用交易的放开嘛。下跌的时候还看不出来，但一旦开始上涨，这融资盘跟疯了一样的买入，半年时间就从2000点干到了5000点。而现在呢，是融资比例在进一步提高，做空在进一步的被限制，险资入市被进一步的放开，这些政策的力量其实也是非常大的。下跌的时候看不出来，但一旦趋势逆转，可能就会形成非常强的爆发力了。所以呢，我觉得老胡这个思路没有错，但是啊，不是所有的散户都能跟他比的。因为我是感觉老胡的抗风险能力真是比一般散户要强得多，他可以左侧抄底承担一定的亏损，而这一点恐怕很多人都做不到。话说我还办了一件坏事儿，老胡说他预算有限，家里只允许他投50万进去，他没钱了。我就跟他说，那你可以加杠杆呢。老胡就表示了，万一跌到2800，他就会加杠杆，借钱都要买。所以万一老胡真的因为使用了杠杆搞到亏剩下50000块，那我真的会感觉到很愧疚，好吧。杠杆呢是个很正常的交易工具，倒不是说要对它过于恐惧，把它妖魔化，但我觉得还是要谨慎为上。不管行情再好，我都建议大家不要满仓满融，因为这么做呢会搞到我们失去仓位调动的机会，在交易上就处于被动了，然后心态上也会面临着很大的压力。最后老胡还说了，即便美股涨得再好，他也不会去投资，而是始终要用自己的力量支持 A 股。这是我要向老胡学习的地方啊。行情不好的时候，有信仰的人成为小丑，但行情好的时候，投资水平再高，搞不好都干不过一份信仰。最后呢，祝愿 A 股早日走出行情，救救老胡吧。金融清理整顿在继续，而有个行业将迎来团灭了。昨天证券时报发布消息说，整个金交所行业会迎来倒计时，也就是团灭。跟之前被团灭的 P2P 现金贷还有币圈的 ICO 等等金融圈乱象一样，这个金交所也可以说是生的糊涂，新的突然，衰的必然，死得其所。金交所诞生的时候，上面给它的定位非常明确，就是为金融企业国有资产交易专门设立的交易场所。但是呢，财政部虽然说了可以设立金交所，具体到了做业务的时候呢，还必须要有另外授予的相关资质。这个事儿就有点像是老师对同学们说，你们以后都是可以上大学的哈，但你真要去上大学的时候，还得有录取通知书呀。可是问题是，财政部只对极个别的金交所颁发了相关资质。那金交所开张了，总要做生意吧？可是合法的只有不良资产交易等等类别，合法的生意规模太小了，而且呢，这些生意都还有很多竞争者，比如说司法拍卖，甚至像阿里、京东这些互联网平台都可以做。所以呢，金交所生得很糊涂。而新的突然则是金交所为了生存就只能走偏门，也就是摘挂牌业务。这其中很重要的一块就是做各类非标的债务挂牌。本来这个业务规模也不大，可是呢正好赶上了房地产爆发的大周期啊，大到恒大融创，小到各地的小房企，对于资金的需求都是近乎饥渴的。可是偏偏由于宏观调控，常规的股票市场的融资受阻了，债券市场、信托市场又因为流程比较繁琐，远水解不了近渴，所以金交所就成了这一波的受益者了。又因为当时金融监管是分业监管，证券呢归证监会，银行归银监会，保险归保监会，金交所则是谁都不管，业务非常灵活，展业面向全国，却只受本省监管。那 bug 就出来了呀。对于地方来说，
做全国业务赚全国的钱，受益的是本地呀。所以这种省内监管几乎就等于不管。拿金交所最典型的房企融资业务来说好了，某家房企可能要发一笔债融10亿，然后金交所就把这笔融资按照几十万或者100万分成 N 份之后卖给投资人，自己呢就能收上几百万的通道费了，泼天的富贵就这么稀里糊涂的就来了。而各个省份看到这个生意有利可图啊，竞相开设金交所，有的省份甚至开了好几家，最高峰的时候全国一度有80多家金交所，有一些问题企业也会染指其中，比如说像明天系就控制了天安金交中心，雪松系呢就曾经控制了大连金交所。那至于说这个行业衰的必然，那也是规律使然，监管缺位嘛，就导致各种乱象丛生，为了竞争拉客户只收钱不把关呐，各种乱七八糟的企业甚至地方政府的城投平台都来融资了。那投资人呢可能会觉得这也是拿到了批文的正规平台，以为会有官方背书呢，就没有意识到风险。而且由于金交所没有人管，还有很多野鸡平台都打着金交所的旗号干一些诸如非法集资的勾当，那就更加加剧了这个行业的混乱。然后呢又赶上了房地产的周期恰好到头了，恒大融创们纷纷倒下，发的产品很多都爆雷，目前还没有权威的数据统计到底有多少资金通过了金交所或者是各种马甲流向了融资方行，但是保守估计至少也得是上万亿了，这其中有相当一部分都是有去无回。而说金交所死得其所，则是整个行业积重难返了。在大环境上，金融监管从分业走向了混业，先是银监会、保监会合并成了银保监会，接着呢再变成了金融监管总局。像金交所以前那种三不管的超脱地位变成了过去式。同时呢，整个金融行业从扩张变成收缩了。现在大家都提的是防范金融风险、压缩地方债务，那像金交所这样的差等生自然就变成了重点整治的对象。分业监管的 bug 让金交所 P2P 现金贷这些毒瘤做大，于是呢只好快刀斩乱麻。然而事前不管事后严管的方式也很容易让金融监管陷入一管就死一放就乱的怪圈，所以呢还是希望咱们的监管能够更加前瞻一些，咱们的法律能够更加严密一点。感觉华为都杀疯了，在 5G 蒸汽机 Mate 60 Pro 开卖之后呢，又在周五的早上突然上线了60 Pro 加、折叠屏的 X5 等等旗舰机型，而且都是被秒光，这已经不是蒸汽机了，这是战斗机啊。但是美国又坐不住了，现在已经着手在调查华为的芯片到底是从哪里来的，甚至还有个美国政客说，如果没有美国技术，这种芯片很可能无法被生产出来，所以呢，中企可能违反了美国商务部的一些规则，还说是时候结束美国对华为和相关中企的全部技术出口了。美国着急了，这是肯定的。在之前呢，他们不惜杀敌1000自损800都要置华为于死地，可是没想到这么快这目标就破产了。至于华为最新的芯片是怎么弄出来的，网上的分析很多，大致呢就是利用多重曝光的技术让7纳米的芯片实现5纳米的性能，这么做成本可能会更高一些，因为多了几道工艺良品率就会下降，但是没有关系，对像手机这样的产品来说，多出来的这些成本是可以被消化掉的，更何况市场已经在用行动说话了，上线就秒光啊。那美国会不会后面又憋出什么坏招来继续抢我们的脖子呢？按照过往的经验，华为一向不会打没有准备的仗，这回竟然敢让雷蒙多在访华的时候让他给咱们免费的代言，那肯定已经考虑过各种后续可能性的。芯片产业的战争注定是一场持久战，但是我相信可能最艰难的时候应该已经过去了。回想起3年前美国对华为从 EDA 到制造设备进行全面封杀的时候，其实华为只是存在着理论上可以搞定的可能性，如果换了其他的公司没准都放弃躺平了，因为工作量太大了。但是呢，华为硬是在1500多天里就把理论上的可能变成了行动上的做到，这个事儿不是光靠钱和人才就能堆出来的。对比一下苹果，作为全球最顶尖的科技公司，财大气粗，人才济济，为了不再受高通的窝囊气，甩掉信号差的这个帽子，从18年就开始筹备搞自己的 5G 调制解调器，但是据说到现在还得再有2年才能搞定。苹果不缺钱也不缺人，但是苹果没有华为的战斗意志和强大的韧性。所以说华为搞出7纳米的 5G 手机这个事儿真的很了不起。在2020年之前，苹果在国内年销售是3000万部左右，华为被打压之后呢，苹果的销售涨到5000多万部，华为让出去的市场份额全部被苹果吃了，国内其他的厂商连口汤都没有喝上。而现在我们看到搭载麒麟芯片的华为手机热卖，丰厚的回报势必又会加速研发，形成正向的反馈，这个事呢肯定会给整个行业带来极大的信心，从而产生巨大的推动力。虽然说现在华为的芯片并不是世界的顶尖水平，但是能够掌握在自己手里的才是真理。
在过去，半导体市场被美日韩半导体巨头们把控着，其实国产供应链并没有太多的机会，而恰恰是美国的助攻给了国产替代的机会啊。而反过来看，原来中国采购的芯片占到全球芯片市场的份额超过60%，咱们是半导体最大的客户群。那么在全球消费电子市场低迷的情况下，如果美国还要继续加码打压咱们的半导体行业，肯定也会进一步的伤害那些对华出口达到几十亿美元的技术硬件的美国公司们，削弱他们的研发投入。所以说呢，现在连美国半导体行业协会的总裁都看不下去了。他说，没有一个国家可以扭转芯片供应链，半导体行业需要中国。如果一个国家试图凭一己之力扭转整个供应链，成本将会高得令人望而却步，而且呢，创新能力也会下降。没有一家公司，没有一个国家能够做到这一点。最后，在被美国打压的这1500多天里，我们承认差距，努力追赶。现在的我们不再悲观，但是过于乐观也不对。我们强调自主研发，但也不意味着要闭门造车。我们将会继续努力，希望能够在芯片产业的这场持久战中赢得最终的胜利。